我现在不谈那个敏感的问题，特别是那个主体都是党派那个问题。我是说，你就环评来讲的话，双方都是双边的话，都是互相都有争执的话，你怎么去想说你这个创意的话就会在法庭胜利。我的意思就是说，你那个创意式的文章或是创意式的表达，怎么有办法说在双方都争执不下的时候，双方都去请律师或是请那些法律专家的话，不知道你如何去解释你所讲的那个创意？谢谢。谢谢。然后刚刚对。想问可能跟前问题还是有点相关，就是第一个，比方说我现在只能在国内法里面应用嘛，那比方说前面讲的家庭，那它就会被限定于说受过我们国内法里面对家庭的那个概念，它还能像在国际法里面运用那么有广泛性嘛？那第二是可能跟中央章里面还是有点像，就是说，比方说我们怎么认定权利受侵害这件事？就比方说好，我们说健康权受侵害，但是他说我有做过健康风险评估。风险低于多少，那是不是他就可以主张说没有受侵害？然后如果要证据这一点的话，会不会又陷入那种科学证据跟因果关系的争论里面？所以这两个问题还真是相关，我们就一起回答。所以，我今天讲这个最主要的目的，其实就是希望能够将国际人权法的这些相关的权利的解释，能够在内国来适用。所以，我第一个想要去能够解决的就是，我们不要受限于内国法里头对于家庭很狭隘的解释。那管道是什么呢？就是我刚刚这两个主张，因为这个两公约施行法已经将两公约所保障的人权具有内国法的效力。那我国的政府在适用两公约的时候，包括司法，对，因为他说适用两公约的规定，所以所有人在适用两公约的时候，都要参照立法的意旨跟两公约人权事务委员会的解释。所以比如说家庭权，所以这个所以三英部落可不可以主张家庭权，来要求这个来拒绝搬迁，来对政府给他们的搬迁处分撤销呢？我认为是可以的，因为他现在透过两公约施行法规定，让家庭权有内国的效力，而且要参照人权事务委员会对家庭权这样一个广义的解释，那使得他可以直接，这就是我刚刚那个具体权利请求的意思，所以他可以直接依据，因为所有公约的保障的这个权利都在本质上必须具有司法救济的可能性，否则他就违反公约，这是我刚刚的意思。所以他必须要 judicially remediable， 那所以他就可以做这个权利的主张，来向法院请求，那这个撤销这个妨碍他家庭权实现的强制搬迁。我这样乱讲，希望有人真的去提起这样的诉讼。好，那这就是我的意思。所以我确实希望说，我今天整个 entire speech， 或者我过去两公约施行法通过之后在做的事情，就是为了这件事情。好，所以我确实希望国际人权法上其实比较保障人权的这些权利的使用，能够在内国法加以实现。如果没有的话，那我这整个努力都是空的。那施维的这个诉讼也代表了我这个一步一步的努力，背后的阳谋就是这样，希望我国内国法院去承认两公约的解释，能够直接去适用这样的权利，然后一步一步的去解决内国法对这个直接适用两公约的障碍。那回到刚刚讲说，那张老师你这样有创意的解释会不会被接受嘞？好，光有创意是不是足够？当然不足够，所以这个施维就拿了一个败诉的判决回来，对不对？所以就没有被接受。但是我刚刚讲国际人权法这样的一个发展，也不是第一天就如此，对不对？其实任何一个权利的实践，任何一套法的论述跟发展，它其实都是要靠不断的长期的这个过程，跟不同的 actor， 它之间彼此的 interaction。那所以就像我一开始，然后这个过程当中一直讲的，所以如果你不去用
它就永远不会被用。然后你不去把它用的这样子，它就永远不会用的这样子。所以，其实是要一直不断的去突破那个法律上的困难。那这个过程当中，当然仰赖很多的条件了。我想很多条件，也许在座的各位比我更熟。比如说要有好的法律人，要有独立的法官，好，然后要有能够有国际人权法这些视野。然后当然彼此这些相冲突的利益，其实也不见得每一次在 balance 的时候都一定会 for environment 或 for human rights， 对，可能最后 balance 的结果是 for development， 好，是为了开发。那所以，但是就是这些条件本来永远都会在那里，那但是我还是觉得这是一条可以试的路。所以刚刚其实所有的讨论都在于刚刚讲的。就是希望透过两公约施行法的这些规定，让现在国际人权法上，这些对于人权是比较开放性的解释，能够实际上在我国的诉讼策略里头被实践。那这个是我这一阵子以来开课写作背后的大阳谋，就是如此。我问太多了，不过我还想问3个问题，一个。